肾病有什么症状？孟梅霞，西安市第四医院肾内科副主任医师。肾脏的疾病啊，就是我们刚才说到的是早期的肾脏呢，可能就没有任何的这种表现，可能就是体检时候发现有血尿、蛋白尿，有一部分人呢，有可能会出现有肉眼血尿，是间断性的。另外呢，就是有一些人呢，蛋白尿比较多的时候，可能会发现尿里面泡沫比较多一些。然后呢，还有呢，有些人呢可能会出现，比如说觉得有腰痛呀，或者说有浮肿的情况，颜面部的或者双下肢的浮肿都可以出现。这个呢，也是一个大部分人有知觉的、有感知的时候会重视的一个表现。另外呢，还有就是说，我们有的人会出现排尿的异常，比如夜尿增多呀，或者说尿频尿急呀，这可能是尿路感染的这个表现。另外呢，就是说有的人呢出现这种高血压，然后肾功异常呀等等，这些呢都是我们肾脏疾病的这个表现。根据呢不同的程度呢，表现形式是不一样的。晚期的时候，如果比较严重的时候，可能就会出现肾衰竭，会出现其他系统的，比如说恶心呀、消化道系统的表现，以及贫血呀、以及各个其他相应系统的一些症状。专家提示：一、肾脏疾病早期一般没有任何表现，多是在体检时发现蛋白尿、血尿等表现，这是最早的肾脏疾病表现。二、部分患者可能还会出现腰痛、下肢浮肿、夜尿增多、尿频、尿急、尿道感染、高血压等症状，每个人的表现都可能不太一样，但早期通过体检就可以查出异常情况。